现在我们来跟大家介绍如何使用 Canva 录制教学影片。目前 Canva 有两种录制影片的方式，我们马上来跟大家说明。在开始之前呢，我们要先跟大家提醒一下，目前 Canva 的录影功能只能跟 Google Chrome 浏览器做配合，所以呢，您必须使用 Google Chrome 才能够进行这个录制的动作哦。第一种录制的方式叫做展示与录制，这样的方式呢是把您的 Canva 简报跟录影的影片结合在一起。首先打开您的 Canva 简报之后，找到右上角分享、展示并录制，在这边它会提醒你即将前往录制工作室。接下来您就可以设定您的网络摄影机还有麦克风，如果没有问题，我们就可以准备按下开始录制。那您可以看到在这个画面上呢，我们会有您的每个简报的缩图，也会有目前简报这个页面的大图，左上角呢会有您目前待会录制下的时间。好，那我们如果OK 之后，您就可以按下开始录制。这个模式呢，其实跟我们在 PowerPoint 里面很像。那甚至呢，您在右手边还可以看到您为这个投影片所增加的备注的内容。现在我们就准备开始录制咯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要来跟大家介绍的是用 Canva 快速自制教学影片。那你会看到呢，老师的画面就会出现在我们萤幕的左下角，上方呢也会有目前所录制的时间。那我们可以来看一下待会后面我们要讲到的内容。您看我这样就可以直接切换，那么它真正录下来的范围呢，就是我们上方的这个主要的内容。如果您在录制的过程里面有需要暂停，也可以从右上角这里做一个暂停的动作，或是如果你已经录制完成了，我们就来这边按下结束录制。这时候呢，它就会帮您的影片上传到我们的 Canva。 完成之后，您可以看到他已经帮您准备好您的简报连结，那您可以直接把这个影片下载下来，也可以直接把现在的这个影片呢直接储存起来。刚刚我们有说过，第一种方式展示并录制，它的特点就是您的录影的内容将会和简报在一起，所以您只要给同学这个简报的网址，他就会直接看到您的录制影片。那我们现在就先来试看看哦。我把它复制之后，我先做一个储存并退出。现在我们已经回到外部来了，那我们现在先开一个新的网页。您会发现打开之后，它就是只剩下播放的按钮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要来跟大家介绍的是用。现在我们回到 Canva 的编辑模式。那么如果您对于刚才的影片您想要把它下载，或甚至觉得录得不好，我想要再录制一次，一样您重新进入到展示并录制。在这个地方呢，您就可以把影片下载下来，或从这里删除录制的内容。不过它比较不一样的地方就在于，只要您有录制的影片之后，其实这一份简报它就没有办法独立去看简报的内容，它一定会看到我们现在的这个录影的影片。因此如果您要还原回您的简报，您就必须在这边把这个录制的内容删除，或者您下载下来自行保存。这个就是我们讲的第一种方式。接着我们就来介绍第二种录制的方式。第二种方式呢，就相对比较有弹性一点，您可以找到上传里面，这里就有一个叫录制自己。当然你也可以选择我使用手机或者是其他的电脑，我先把录好的影片上传到 Canva 里面，其实也是可以的。
那我们先看看如何利用 Canva 自己本身的录制工具来完成这个动作。你按下录制自己，进入录音室之后，首先你可以注意到右上角，我们在这边呢可以设定三种录制的模式。首先你可以只录制你的 Webcam 画面，也可以同步录制网络摄影机和荧幕，或者是单纯录制荧幕就好。那如果万一您的这个选项设定已经不见了，您可以按一下上方的这个人的图示，它就可以重新显示出来。它录下来之后，我们的 Webcam 画面和荧幕本身的画面其实是分开储存的，因此这样子我们就可以针对视讯画面或者是荧幕画面做个别的编辑，甚至呢，我重新调整大小，调整它的尺寸，通通都是可以的。首先呢，您也可以看到在这边的话，老师预设的画面就是有套用圆形的边框，那如果你想要变方形的也可以按这边。好，甚至呢，我们可以在这里加上适当的滤镜效果也是 OK。 首先我们先来看看，如果我们只录制网络摄影机的画面效果会怎么样。 OK， 那我们现在就按下记录。接着我们要跟大家介绍的就是 Emoji 表情符号搅拌机。那您可以看到呢，我们在这边有这么多可爱的图案，通通都是靠表情符号一加一大于二这样所做出来的哦。那您录制完成之后，我就按下完成。您可以看到右上角这边就有一个储存并退出。现在您可以看到在 Canva 上传的位置呢，它就开始把我们刚刚录影的影像把它传到上面去。那各位你不用担心，我们看起来好像刚刚的录制的画面非常的小，其实它还是录下原尺寸的内容。现在我们就可以把刚才录制的影片加到我们的简报里面来使用咯。您可以个别调整它的大小，也可以进行编辑，当然呢，你也可以选择我们套用圆形的边框把它丢过来，这样就 OK 了。那您的这一段录影的内容就会跟在我们的简报里面，当你直接播放的时候，影片也会同步开始播放。现在我们再来看看第二种摄影机和荧幕一起录制的方式。按下之后呢，一样您会发现这个地方好熟悉，没有错，这个就是跟我们使用 Google Meet 一样。您可以选择您录制荧幕本身的画面，可能是整个荧幕，也可能是某一个视窗，或是某一个 Google Chrome 的分页，通通都可以。那在这边我先选择 Google Chrome 的分页，按下分享。您在这里就可以看到上方目前这个分页是跟 Canva 来共用的。那我们先回到 Canva 这边来。现在如果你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就可以按下开始录制。这个时候呢，其实你可以回到我们分页的操作，或者是你要在 Canva 里面直接看它所分享出来的荧幕内容直接操作，通通都是可以的。那么当然我们比较建议大家，你回到分页里面会相对比较大的画面，而且你可以做互动。比如说我们在这边就进来跟大家介绍 Windows 11语音输入这样的一个新的工具。录制完成之后呢，我们一样回到 Canva 这边来，按下完成。您可以在这边马上先播放看看刚才所录制的内容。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呢，我们就按下储存并退出。在这个时候呢，您会发现它会把影片分成我们的视讯的部分，还有就是荧幕录影的部分，两个是独立的档案。因此呢，您进到 Canva 里面之后，其实您可以看到我可以把这两个项目独立分开进行编辑，进行移动，
这个对我们在编辑影片上其实是相当的方便。如果您不想把录制的内容跟您现有的简报混合在一起，那您也可以先开一个空白的简报页面之后，我们再来录制，或是把刚才我们所录制的内容再把它剪贴到新的简报页面里面，这样都是可以的。这里呢有一个跟大家提醒一下，我们在 Canva 里面它所录制的部分呢，如果你是荧幕画面，您可以播放看看，它只有录制您的操作，所以您的讲解、您的网络摄影机画面事实上都是录在这个摄影机的画面里面，所以会跟我们一般录影比较不同，因为呢它的声音跟网络摄影机画面通常都是结合在一起的，这个事情您要稍微留意一下。